鸟喝咖啡前面做了一期冻干速溶咖啡粉的对比评测，反响非常的好，我们就决定做成一个系列的视频，不管是我个人发掘也好，还是网友的推荐也好，扩充然后优化去对比啊，选出最适合你的速溶咖啡。上一期的冠军是大卫杜夫的嘛，我们这次就把它同系列的另外2款购买过来。许多的网友在底下评论说为什么没有评测摩可纳的咖啡，所以这次把摩可纳也买过来。还有2款是热心粉丝邮寄过来的速溶咖啡，我们一起来对比测试一下，看能不能得到一个新的冠军。先从大卫杜夫开始吧。上一次的对比评测，这个大卫杜夫浅烘焙偏酸，带有一点水果风格的。这次我们买2款，一个是香浓型的，应该是不酸的，或者说酸度会低一些；另一个是意式特浓的类型的。我们来试一下味道怎么样，还是用2克来做，2克乘以100倍左右。我们先称一下哈，一下子买了2瓶大卫杜夫，不光送了小的2勺，还送了一个咖啡杯哈，这个细节方面还是蛮贴心的。冠军不可能用这个东西就换来的哈。好，我们盛出2克的速溶咖啡粉，注入80倍吧。我们先冲到160毫升，比较浓的话，我们再稀释到200毫升。统一都使用90度的热水来冲泡，这样冲泡好了以后，稍微吹一吹还是可以接受的。我们来试一下啊，这个是80倍的稀释浓度。我觉得80度的稀释浓度就可以，如果稀释到100倍的话，可能会过淡。其实这样是正好一个比较均衡的咖啡，也有一定的酸度。这个酸度如果跟其他品牌讲，就是跟之前喝过的雀巢啊、UCC 比的话，可能在同一个酸度上。之前我们冠军的那款，就第1名的那款，其实是酸度特别高嘛，所以这个反而有一定的酸度，但还是显得均衡，还是它一贯的风格，就比较的干净，没有什么压力，喝着比较柔顺，顺滑度很高。现在温度下来了一点，酸度其实还是中等偏上的。前面那一款大卫杜夫的酸度是8的话，这款大概是在6左右，就10为满分的话，有一点麦芽糖的感觉，几乎没有什么苦度，是一个大家都能接受的口感，适口性非常好的。我们来试一下这款大卫杜夫的意式浓缩款，也是先稀释到80倍的一个浓度。闻起来也没有那么浓。大卫杜夫这个品牌，这样看来的话，整体都会偏向于比较平衡的那种，不是特别浓郁的。按道理来讲，意式浓缩的这种配方应该是非常浓苦、非常浓郁的才对。现在闻起来不太像，喝一下试试啊。甜甜的，确实没有非常浓，我并没有想稀释到100倍，80倍的稀释度也是可以的。甜甜的，也有一点酸度。认真看了一下它包装上的说明，意式浓缩款，然后深烘焙，喝起来其实并不像的。你是一个经常喝速溶的人，就是你所认知的大部分的牌子来讲，它要稍微淡一些，并且要稍微的酸一些。所以说，我觉得这个牌子可能就是比较适合喜欢酸口黑咖啡的人群。如果现在把这个牌子的3款产品进行对比的话，那我可能会认为最酸的是最好喝的，其次就是中等的，这个深烘焙的反而完全找不到它的特点。我个人的话可能不会推荐这款，既然是喝酸的，就喝最酸的好了，还是最酸的这个比较好。这2个其实我个人觉得就没有太大的意思哈。就适口性很高，如果你不是能接受很苦的咖啡的话，这个牌子是很好的。我们来试一下上期视频里大量的网友给我推荐让我评测的摩可纳的这个速溶咖啡哈，这个闻起来香气的话，比大卫杜夫的好像要稍微强一丢丢。我们先试一下这个经典款哈。玻璃的罐子也是玻璃的盖子哈，本身它也是一个能反复使用的密封罐，所以它比大卫杜夫好像要贵接近1倍的样子吧。试一试这个价格，还有大家的推荐，是不是真的有这么好哈？那我还挺期待的。哎呀，这个5号很酸呀，这我没想到呢。它比较像草酸，就是这种生的水果，比较直接的一种酸，有点像有一种柠檬硬糖，然后外面有一层白色的霜，这个霜就只是纯粹的酸味儿，没有什么风味感，这个酸就比较直接了。虽然它也是干净的，整杯咖啡不太苦，浓度80倍也是可以的，但是给我的感觉它不是很高级，甚至是非常的单一，酸酸的饮料，没有什么咖啡味儿，贵出更多的价格，但是品质其实还不如大卫杜夫的要好。跟上一期的大卫杜夫酸的这款比的话，它还是胜出很多的，这个一般的。好处就是不苦，均衡，酸酸的，但是没有什么风味，香气也没有特别浓郁，不是很推荐。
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摩卡纳的10号哈，也是意式配方，应该是他家最浓的一个产品了，还是稀释80倍哈，不浓啊。我现在有点怀疑，为什么你们给我推荐摩卡纳？既怀疑也理解，就是这个摩卡纳其实它是一个适口性很强的意式浓缩的这款，跟大卫杜夫的香浓型，它们两个其实是有一点像的，比较均衡，有一些酸度，没有什么太明显的苦味儿。大卫杜夫和摩卡纳它都是往干净优雅这个风格上去走的。容易入口，有酸度。这两款跟大卫杜夫一样，都是有酸度的。我们都正规渠道购买的哈，不会有假货之类的。这两款摩卡纳，这个5号和10号，它的产品区间其实没有相差那么大，风格和风味反而是比较接近，浓度有一定的区别，但是并不是特别明显，适口性都很强。有点酸香的速溶咖啡，没有什么杂味儿，干干净净，味道是不错的哈。它的性价比其实不如大卫杜夫的要好。挺好喝的，不如大卫杜夫。为了谨慎起见啊，我们把上一次的第2名雀巢的这个金牌，我们来试一杯进行对比。刚才我还以为我的味觉和嗅觉出了什么问题呢。这个雀巢的一冲就明显的有黑咖啡的感觉了。因为雀巢它的表现其实也是比较均衡的，酸度有但比较低，也是比较均衡的一个走向。之前输给大卫杜夫，就是因为它没有足够的个性，只是适口性比较好，所以排在了第2的位置。它跟大卫杜夫和摩卡纳其实也是处在同一个水平里，但是它闻起来咖啡的香气其实要更加浓郁一点。喝起来就没有了。喝起来的话，它反而是甜度要高一丢丢，酸度、香气这些跟摩卡纳、大卫杜夫都相对来讲比较接近，它们属于同一个级别的产品。这样的话，我还是会按照原来的排序，大卫杜夫这个最酸的排第1名，我会把大卫杜夫的和摩卡纳的同时放在第2名，因为它们俩实在水平是太接近了。如果硬要排一个名次的话，我会把大卫杜夫排在前面，因为它价格是比较低的嘛，大概只需要1半的价格，摩卡纳要贵1倍嘛。把雀巢往后，因为雀巢的干净度相对来讲会比前2者要稍微低一点。好，接下来我们试一款粉丝朋友给我邮寄过来的，从老挝人肉背回来的，他认为非常的好喝，想让我进行一个客观的评价。那我看了它的基础的信息，它是一个100%阿拉比卡的配方的冻干咖啡，基本的品质肯定是可以保证的。老挝啊、越南啊、柬埔寨其实主要是种植罗布斯塔的，它的咖啡其实是品质比较低、苦的那种为主，像这种100%阿拉比卡的其实是比较少见的。我在各个购物平台也搜索过，全网是没有这款咖啡信息的，也不存在什么广告的问题哈。还是把它稀释到80倍哈。闻起来呢，甜度挺高的，有一点香精感在里面，那种麦芽糖精的味道。喝起来它的香气、甜度、苦味都是要比刚才前面测试的几款要浓一点的，也是有一丢丢的酸度。它整体也是想走所谓的偏优雅、偏高级一点的风味感。速溶往这个方向上走的话，只能做成一个比较容易入口的咖啡饮料。它跟我们平常传统喝到的美式咖啡或者手冲是截然不同的体验，它都是很容易接受的。加糖加奶的部分我们不去评价，那个咖啡不是主体了，奶才成为了主体。我们主要还是评价咖啡的部分就够了。我觉得它里面还是有一点比较杂的味道，有一丢丢的涩感。它不是一个不好的咖啡，它应该不是一个贵的咖啡。我没有问这款咖啡在当地是多少钱，像大卫杜夫20几块钱，摩卡纳50几块钱。这款咖啡如果是20几块钱的话还可以，但是据我所知，在这样的国家，其实一些小众的高品质速溶反而会卖得更贵。我不太清楚它到底有没有性价比，但也谢谢这位粉丝的算是小礼物吧，让我们扩充了老挝这样的国家也会有品质还不错的冻干速溶，所以说大家都是在进步的嘛，还可以的。主要是前面的对手太强了，就把它显得弱了一些。比我们前面的这些失败者还是要好很多的，前面这些排名比较靠后的，我觉得完全没法推荐的。这也是一款粉丝朋友给我们邮寄过来，向我们替他试一下的。正好我们再顺便的科普一下，就是这种胶囊型的，一盒一盒的哈，一般会写明是冷萃冻干咖啡粉，这种跟这种罐装的是2种不同的产品。这种玻璃罐的叫冻干咖啡粉，它是先把咖啡用热水来萃取，然后进行冻干，得到了冻干咖啡粉。而这种小
罐装的冷萃冻干粉，它是使用冷水萃取，也就是说整个过程它没有接触热，它的风味保留的会比较多，而且干净度会比较好。这种一般价格会比较贵，也许下一次可以做一个单独的冷萃冻干咖啡的对比评测。这一次我们先试一下这个品质怎么样。我看到他们官方还有一些风味的速溶咖啡，还有什么花魁啊、耶加雪菲的速溶咖啡。我们这一期就是黑咖啡的，看它对比冷萃冻干的天花板3吨半嘛。目前来讲，3吨半应该是冻干速溶里面我个人认为做的头部的品牌。我们跟它对比一下，看看怎么样。冷萃冻干粉它有一个特点，它的纯黑咖啡的话都会有很明显的黑巧克力的味道，有一些榛子啊、坚果之类的风味，这里面都有。喝起来几乎没有什么酸度，甜度呢比较明显，很柔和，有一点那种奶奶的坚果的感觉，甜度相对来讲比较明显，适口性特别强。像这种冷萃的冻干，它基本上不会有瓶装的热萃冻干咖啡它那种怪怪的酸味，也不会有那种闷闷的麦芽糖精一样的味道，都不会有。这个品质应该还是可以的，它跟3吨半的美式风格的速溶咖啡的品质是非常接近的。你可以把它当做一杯有点像热巧克力风味的咖啡去品尝，是黑咖啡的质感，没有什么明显的苦度，适口性很好。总体而言，冷萃冻干咖啡它的品质基本上都会比热萃的冻干咖啡品质要高，因为干净度啊、萃取的工艺啊，出来最终出现的这种整体的一个体验感，它都更加高级，所以它的价格也往往更贵。独立包装你也不用再去称重了嘛，带给你了一定的方便。这一款咖啡的话，谢谢粉丝给我邮寄过来让我试嘛，品质还是不错，所以也让我有信心去尝试它其他系列的产品。下一次可以试试风味的之类的。如果你认为还有什么更好的速溶咖啡，可以留言推荐给我，我来进行对比测试。